那今天我们要公布的案例哈，总共有474例，那两例是境外移入，哦，那其余是本土的哈，339本土的个案，那回归的是133例。四号单日新增本土案例中，整体仍以双北最多，但苗栗县暴增51例，备受关注。其中金源电工厂群聚案确诊数持续扩大中。昨天已经开始展开大规模的筛检哈，那他人数非常的众多哈，大概准备要筛检7000多人哈，筛检7000多人。所谓的不管是在筛检的一个地点的安排，那或者就是筛检的一个动线，那跟后续的一些隔离跟送医，哈，这些都需要哈中央予以大力的协助。指挥中心已成立前进指挥所，由医福会执行长王必胜担任指挥官，协同防疫医师团队进驻，协助电子厂落实筛检作业。而最新公布死亡案例有21例，最年轻只有30多岁，有慢性病史。指挥官陈时中坦言，国内疫情仍在紧急状态。此外，日本政府提供124万剂疫苗，已在4号下午2点抵台。那这来进来之后，我们当然还是要继续进行我们相关的一个封签检验，哈，相关的一些封签检验，因为它可以稍微快一点，因为相关的技术性的资料、厂的资料，哈，都在前2天都已经来了，哈，所以相关的技术性的资料，哈，都已经检验检查过。陈时中指出，日本政府为避免透过 COVAX 平台提供疫苗较耗费10成，因此直接送抵台湾，感谢日本展现有情有义一面，也提到这批日本提供疫苗效期可到10月14号，待品质跟安全性问题检验完，会紧速安排国人施打，将对减缓国内疫情有很大帮助。至于何时解除3级警戒，指挥中心强调目前还没有降级打算，仍请国人配合防疫政策，减少不必要外出。原视新闻朱古徐嘉荣台北市采访报道。而今天上午